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迪丽热巴。很高兴来到这里跟大家一起跨年。我每年呢其实都会参加跨年晚会，但我今年呢特别想在海边跨年，所以前阵子我就在问公司啊，有没有在海边的跨年晚会。公司说行啊，走，接着活了，上海边啊。到了我才知道，哦，上海边啊。这个开场这个可以。但我来这个节目还是挺开心的，因为这个节目25号就跨年了，没准过两天还能赶上正规的晚会。今年过得还挺快的，我呢也一直泡在剧组里，都被人叫劳模了。我从这个剧组里出来，我就发现，哎，这世界还真的是变化挺大的。现在我是劳模，徐志平。现在我是劳模，徐志胜是花瓶。结果还挺好。他也是个喜剧天才。今年呢还有部热播剧叫你是我的荣耀，我饰演了里面的女明星乔晶晶。这个角色是我自己很想演的，没有哪个女孩不想演女明星，就连女明星也想演女明星。但没想到我一进组啊，第一场戏就是在沙漠，那天风沙特别的大，我就在那儿一直吃土，还好没有人拍到，不然以为迪丽热巴又在立吃货人设了。我就连沙子都不放过啊！我再来个呸呸呸的话，营销号又得写啊，震惊，女明星果然不是真吃。很好啊，很好。后来那场戏大家都说啊，乔晶晶和于途说的话都好甜啊，只有我知道在这种环境谈恋爱，一个词形容就是风土人情，一首歌形容就是你吃风儿我吃沙。你是我的荣耀播出的时候呢，腾讯视频都崩了好几次，当时还影响到了脱口秀大会的播放量。这次我来当面给你们道个歉啊，你看我这不是把带走的热度又给你们带回来了吗？谢谢谢谢谢谢。我在剧里呢老演主动追求别人的女生，但是在现实中对男生还真不是这样。我怕我一说你好，对方说我愿意。而且谢谢大家，还没结束。电视剧的评论我也会看啊，有人说话真的很不中听，一直都在发，哎，别搞这种荧幕 CP 了，有本事你真结婚啊。我说这人管的也太宽了吧，一看头像是我妈。她现在给我打电话总是跟我说你快30了，再大就没人要了。我说妈，迪丽热巴怎么会没人要呢？我妈说你再不结婚妈妈就不要你了。我说妈妈怎么可能呢，哪个妈妈不想要一个迪丽热巴呢？我妈还跟我说啊，你别光顾着工作，不然挣了钱你也一个人花，没人管你，身边连个拌嘴的人都没有。我说妈妈，单身没你想的那么好。我妈就问我理想型，很简单，就是帅、高、体贴、会做饭，时不时还给我点小惊喜。我妈说，女儿，对象没你想的那么好。我说妈，怎么感觉你不是诚心在催婚啊？两个人相处很难的。我妈说，哎，这不都是这么过来的吗？话是这么说，但是蛋总，你们公司怎么就那么多没过来的呢？我觉得如果我结婚一定是因为值得。
你看剧里那些值得的人，我全都捡了个遍。现在回想啊，其实这一路还是挺感慨的。作为明星呢，还是要谨言慎行的。有一次接受采访，问我怎么保持身材的，我说暴饮暴食呗，结果说我凡尔赛。哦，我这哪凡尔赛了，我这是开玩笑啊，只不过不好笑罢了。所以我现在说话可小心了，可是我真的好想开玩笑啊，我现在只能收工了，自己躲在墙角偷偷的开玩笑。我说啥？你说啥？迪丽热巴怎么那么甜？因为我们那儿昼夜温差大。他好好好好好好。所以很高兴今天能够来到这个可以随便开玩笑的舞台。但是不开玩笑的说，我们演员真的很幸福，可以演航天员、运动员、警察这些英雄，可以也体验到他们的生活。但只有他们才知道其中真正的艰辛，你们才是我们的荣耀。谢谢大家，我是迪丽热巴。感觉他也有一种就是可惜长个嘴的那种趋势了，早没有发现你啊！真的每个人都能说五分钟脱口秀。他上台之前我还挺紧张的，说的好好啊，很厉害，真的很厉害。明天也来参加吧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来来看第三个那个字已经填满了，我们就要开启第三波彩蛋了。前面两个彩蛋呢，大家也看得出我们的敷衍。我们第三个彩蛋呢，是真的给大家发一些福利，来开启分会场。还是我俩，还是我俩，都看腻了，都看到礼物了，眼里全是礼物，我操！他俩玩的真多。接下来是这样的，我们的机位也会有一位摄像老师呢，随机的扫在场的观众朋友们的脸，当我喊停的时候扫到了谁，我们就会送一份礼物。哇，我也想的呀。这些精心准备的礼物呢，都是由坐在那边的嘉宾朋友们送出的，虽然他们自己根本不知道啊，他们